爱你一天一天想你一点一滴终于爱你的心扑通扑通扑通的感应穿上脸颊的红晕是我爱上你最好的证明爱我一天一天想我一点一滴终于爱我的心扑通扑通扑通的感应当时光慢慢过去用回忆收集如果说社会是大海，人生是小舟，那么理想信念就是引航。醒醒醒醒，上课就要有个上课的样子，你睡着了也得掩饰一下呀，这么明目张胆的是想对老师表示不满吗？不好意思老师，我不是故意的。好了，我们继续啊。没有理想信念的人生，就像失去了方向和动力的小船，他就一直魂不守舍，在生活的波浪中随处漂泊。不行不行，一定不能让庄博远知道我昨天救他的事。嗯，我昨天是怎么被救醒的？还没什么，就人工呼吸呗。人工呼吸？对啊。谁给我做的人工呼吸啊？哟，没事了。哎，难道是他？夏雨，来。这死一回脑子都变了，看美女这么直接。我不会是巨齿吧？嗯。哎，哎，杏儿，莫非是米杏儿救的我？发什么呆呢？他们三个谁救的我？他们三个？你有没有想过还有另外一种可能？什么？是我给你做的人工呼吸。滚！我跟你开玩笑呢。哎，米杏儿，你怎么了？大半夜的不睡觉。嗯。夏美人，我想问你个问题。那要是上课的事儿呢？就明天再说吧。要是八卦呢，倒是可以讲讲。我觉得算是八卦吧。你说二维码是不是对我下了什么咒？咒？是不是他对你下了爱情的魔咒啊？你说什么啊？你不会是说我？对，你就是喜欢上那条臭屁的红烧锦鲤了。一看你就没谈过恋爱，像你这种菜鸟，喜欢上庄伯乐这么难接受吗？我明天问问小李子，我看他怎么说。晚安。晚安。正位情侣，恋爱上升，真的是他吗？难道就是他？嗨，我们来了。糟糕，为什么看到他心跳加快了？糟糕，怎么今天他看起来这么可爱？你说。要怎么才能确定一个人是不是喜欢另外一个人？我没有，我没有喜欢他。谁说的？我不喜欢。我说夏蔚然。What？ 啊？我今天看到夏蔚然在跟一个学长约会。谁？叫什么？姓名、电话、地址、八字。啊？你在调查户口吗？他今天会遇到渣男的，桃花运很差。啊，对对对。所以为了防止他被渣男第 N 次伤害，我们是不是应该调查一下啊？你怎么那么关心夏蔚然？是不是有什么坏主意啊？我一个帅哥能有什么坏心思啊？我就是作为朋友，那总是要关心一下，对不对？这么胖，这么胖，我们就这样暗中观察，然后看他跟夏薇然是什么关系。不是，这么多人看着我们，就暗中观察。放心，早有准备。噔噔噔，隐身符。隐身？还需要配合我发明的隐身理论。这样啊。你先把它呢贴在身上，然后呢找准一个人，谁看哪你就看哪，你目光要坚定，要灼热，别露出那口子，不要看我，不要看我，不要看我，成功了！这不就是比谁更尴尬吗？天哪，二月呢，居然发现了法术背后的隐藏理论，还有理论？两个人对视，
最容易产生尴尬，越尴尬的那一方呢，就越想逃避，逃避之后呢，就会躲开。这个就是我的尴尬的身体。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那你这张符也没什么用啊。这个是仪式感啊。你别骗自己了。你现在是在嘲笑我吗？我只是想要这种隐身而已。是，有时候就是希望这样隐身。你隐什么身啊，曲芝？别闹了。你很懂我吗？像你这种从小被赞美包围又不受欺负的人，永远不会懂得想要隐身的感受。哎，别闹，别闹！我看见学长进学生会活动中心了，走，快跟我跟上。怎么这么多人啊？听说是学生会会长开的，专门带来解决烦恼的心理咨询师。那刚刚那人是谁啊？是学生会长白不凡吗？同学们，你们是第一次找会长咨询吧？嗯。把你们问题简单整理一下。谢谢。会长要提前准备。谢谢。哎，现在怎么办？你想知道夏悠然和他的关系，最好就是先打入第二内。填吧。填。学姐，我填好了。同学，数学系出门右转。我来。同学，宝贝和离这里不远哦。啊，学姐，见也不说话。你看这个，我想咨询的问题就是这个。好，跟我来吧。哎。什么都知道的人在这儿，非去问别人。好啊，那你回答我一个问题呗。说，如果有了恋人，朋友会伤心，朋友跟恋人，你会选哪一个？当然选朋友啊。就想听这个吧。玩同情让我输赌运门都没有，我选恋人。撞多了，我告诉你，还有43天，20岁之前你再找不到女朋友，我会亲自把女装穿到你身上。紧张什么呀？怕输啊？学妹，别紧张，把你的问题都说一下。学长，请问你跟夏微然是什么关系？啊？不是八卦啊，我就是好奇一下朋友的感情生活。学长，最近有个奇怪的家伙总是在纠缠我，要怎么才能委婉地告诉对方，我们之间是不可能有结果的。原来就是你。学妹，是这样的，我和夏微然同学呢，什么关系都没有，只不过是说过几句话而已。真的吗？嗯。这么紧张，果然是喜欢夏微然没错了，不能让他越陷越深。学妹，你看今天的夕阳美不美？今天还没有夕阳。想象，想象一下。想象。你心里呢，一直住着一个人。每当你想起这个人的时候，你都会脸红心跳，你会时常追问自己是不是真的喜欢上他了。这个症状看来是病入膏肓。你怎么会知道？但是你没有必要确定自己是不是真的喜欢上他了。没有必要吗？是的，如果你真的喜欢上一个人，你的心会自然告诉你答案的。所以你要保持和平常一样跟他交往，就像是朋友一样。就像朋友一样。别急我，聊什么聊这么久？哎，你们在干嘛？没干嘛。聊什么聊这么久？二维码。和你相处很开心。牵手，我也很开心。那以后，我们继续做好朋友吧。喂！啊，朋友。
阳星慢慢的浮现，快落下的太阳打光在了你的脸，举着手眯着眼看着你笑很甜，月光很浅，小鸟都安眠，时间快偷走了拥有你的地平线，弹着吉他瑞咪咪嗦为你唱着歌，又想起记录着我们短暂的快乐。哦哦哦哦，我在唱着歌，你抱着我睡着了，天快亮的时刻，呼吸声也靠近了，不敢拉近的体温，爱还没有